锵锵三人行，听说最近吕秋鲁威啊被评为搜索郭美美有功之臣，获颁这个福尔摩斯女称号是吗？没有，我觉得我是被颁发成为这个窦文涛的发言人。我怎么觉得是在搜索郭美美的过程中他立下大功啊？啊？没有，我觉得是帮你澄清方面立下大功。对对，说我这放他鸽子，我的心脏放他鸽子。本来上次放我两次鸽子。没，上次要来请这个吕秋鲁威来给我们讲讲利比亚。嗯啊，结果呢我去了医院利比亚了，对对，就没弄成，然后我化了两次妆，然后很遗憾的拖着我的妆、哎、这次终于见到了咱们的利比亚，咱们的这个比亚记者刚从泰国回来，而且见到了那位著名的他信他妹妹，对吗？帅哥美女都见到了，帅哥现在败了、啊、帅哥练不过美女。哎，是不是真的美啊？是啊。多大岁数？43。有老公吗？有，还有个很蛮漂亮的孩子、啊、那算了。哎，他先说是，就说是如沐春风。我听说，我会觉得你跟他面对面交谈，对对对，我会觉得说，当你跟他交谈的时候，他只要一开口，你就觉得像一个蜜糖一样把你融化掉那个感觉。然后他尤其是跟你这么可以到泰国航空公司做广告是吗？他本来就不是做政治的，是不是啊？商界强人，现在是临时被他们训练出来。哎，但是我觉得他有经验，他其实这点倒不怕。你想做了20多年这种行政企业高管，那这样的话，所以你虽然他很温柔，但是很大程度上你也会感觉他这种干练呢、啊，这些东西还是。我不懂，他们说台湾马英九选上来就是、就说是这个女选民，甚至有人骂说无知的女选民，就靠着这个看帅哥，哎，没有，给他积累了很多选票。他泰国老百姓选这个美女有没有形象因素？哎，我觉得有，但是问题我发现他的那个粉丝啊是女性多。哦，哎，还真正的是女性特多。他那个宣布那天在那个他们维泰党的总部嘛，然后在外面最兴奋的那些不是男的，那些红衫军都是女的，然后举着他的照片，然后戴着那个头饰，你会发现哎这个不错，男女通吃。泰国妇女地位终于有希望。他主要还是 R P 十代表中产。因为中产斗不过那个弱势群体，那肯定是，那斗不过农民，主要是外面的农村包围城市，那肯定是。而且我觉得还有一点很重要的是，然后他们把他性的政治力量转移到他身上。但还有一点，我觉得他跟他个人的魅力是有一点关系，这一点他跟他性比较像。他跟草根接触的时候啊，虽然他很优雅，穿名牌或怎么样化浓妆，但是呢你跟草根接触的时候，他那种温柔当中啊，轻柔当中，你觉得是没有距离的。但是RP时啊，他很随和，真的很随和，你让他拍照他就坐在那儿给你一个个上去拍照、但你还是觉得他跟基层底层的人之间有点距离。这有点像马英九，就是这个帅哥呀，又很有教养，其实他是不大懂得跟草根聊天打交道的。我是问过这个他们的出租车司机，我说RP时什么靓仔啊，他说只有靓仔。哎，那个中产人觉得英露就是只有漂亮啊？是吗？哎呦，真是啊！这个，但是咱们说说这个，就别说这个了，说说中国的这个年轻人，对吧？大众中国的年轻人，不是徐老师，我就是今天的话题啊，跟你们两位都有关系哈。就是说呀，你听说了吗？三个女状元，北京文科，居然676分，三个676分同分的，仨女状元。全选择了香港的大学，把北大清华甩了，因为我在那里拿博士嘛。对，徐老师很希望哈。然后呢，有人说是为了每年16万，是不是港大每年16万奖学金？对，其实就是个数字游戏啊，他只是给他节省了每年10万的那个学费而已，对吧？这怎么讲呢？这个说他这个奖学金不是说你额外的再给你的，他其实每年本身你是要支付10万块的这个学费的，然后再加上生活费用，只不过说你拿了这个奖学金之后你少支出了，对吧？从这一点应该是这么来讲。女孩子说，当然就是说不看在这个钱的份上。主要是想啊，体验一种新的，我觉得这个话说的很值得议论，说体验一种新的体制，教育体制，体验一种新的。这个我是鼓励的，我一直觉得说本科还是应该来香港，虽然我觉得香港的中学小学教育让我觉得作为一个妈妈，我觉得是看法蛮多的，因为基础教育的话包括什么你现在的英文呢、也不像以前那么有优势，但是香港的大学教育是非常就至少你跟内地比，香港中学也有很好的那个。那你就除非你进了 Band One， 对，你除非你进了 Band One， 女拔萃、男英皇这些都是非常好。我女儿在那读过以后，后来她去 Berkeley 去 Harvard， 她说 Compared to DGS，Harvard is nothing。
就是说比他那个女拔萃读过以后读世界上最好的大学他都觉得不累、哎、那这点确实是香港有好的这些国际学校的话他去那个美国的一流的最一流的大学他们觉得是一点都不累而且名额也非常多难道衡量好学校的标准是累不累吗但那是很累了就不是好学校是吗当然他这个话也不能说完全是赞成、嗯、完全是赞扬也代表了某种痛苦的回忆是对不对、哎、但是你要记得他这个他们家女儿是代表了很小撮的很一小撮的这个、哎、徐老师他女儿啊、这个、也像是个小版英露啊小美女啊天哪而且现在累死哈佛的什么什么读硕士对读硕士哈佛学生会主席啊、嗯、你没有说不是这个学生会主席你以为是个赞扬啊那骂人的话哎哦，在哈佛当干部、哎、如果你是不是不是你一般来说都是这样比方说他刚才讲为什么他们想体验一种新的体制吧、嗯、我非常理解你现在要是我的亲戚他在中国读得非常好他现在有机会去中国最好的学校但是也有机会到港大或者是中大这样的学校嗯，我大概也会这样劝他嗯，因为什么因为你现在在中国的大学啊嗯，除了读书以外哈、啊，有很多其他的活动使你逼得你往那两方面你要么变成一个很通透的很会做人的很全儒的那种就找老师啊啊参加各种活动啊做什么主席、啊、要么你看不惯你就变成一个愤青到网上去发泄这、啊、大学里就是变成一个小小心左的那个愤青嗯，太多这种活动了唱歌之类的活动啊所以我觉得他们大学的时候而且呢我一个看法哈一个人在十几岁快到二十岁的时候的经历对一生都有巨大的影响对我最近钱理群写了篇文章分析文革当中的几批人、嗯、就造反派啊、嗯、还有干部子弟做红卫兵啊等等等等我觉得他分析的非常有道理这些人现在在中国当代的政治生活当中起越来越大的作用 嗯可是他那个时候就十几岁的时候他做什么事情一直会影响到将来对那我们今天反过来一样就是说今天十几岁的学生他选择什么样的环境没得选择没办法有选择尤其是读文科的嗯我赞成嗯而且我觉得读大学不单单是在校园里面的我这一点是最近去了很多的大学做讲座也好或者去了一些大学城我会觉得哇还好我那时候读大学的时候我们的校园就是说还有校园的味道没错那现在你去那大学我现在都是后来我想起来我应该感谢刘道玉其实那个时候我还不太熟悉这位校长后来我毕业多年之后我才发现我当年在武汉大学上学嘛、嗯、那是快乐无比啊校园多漂亮校园很漂 亮而且可以不上课他就学分我就记得我们刘道玉校长那个时候就是说修学分然后呢学生可以不上课一般来说不提倡老师啊点名甚至我都觉得是不是有点过都过到一个什么程度你知道我大学三年级啊有一半的时间是在广东电视台工作但是新闻系就这样你在半年一学期在那打工然后考试的时候回来参加考试抄一抄、嗯现在不行啊现在很多新的校园呢、啊、你没法不上课你不上课你干什么呢除非你回家、哎、而且有一点现在新的校园啊我这是去了几个大学他们是封闭式管理、嗯、也就是说大学一年级二年级的学生你是不可以离开校园的、嗯、而这些校园全部在那种鸟不拉屎的地方就是你出去干什么什么都看不到的所以我的感觉就是说他们只有一个活动的中心就是在这个庞大的校园中间有一个商业中心就是什么食堂啊商店啊各种东西都在那里然后你就看着那些学生下了课之后拥到那个地方去我就觉得哦富士康也就差不多是这个感觉吧我一直觉得就是这个感觉所以我觉得来香港的话至少香港的这些大学它小虽然它小但你可以跟外面的世界有很多接触的这样一个机会是这个很重要嗯，而且呢你看我都去香港中文大学啊，包括香港大学散过步、嗯、我就发现真是香港的一个浓缩呀就是麻雀虽小五脏俱全、嗯、高高低低的这个山路啊但是咱们那天不就讲这个靠谱啊它虽然很小啊但它很专业化它该有的就有是吧这该做到的都做到是吧有灯就会亮是吧有空调就会冷对不对它是一个而且这个学生呢我过去有点担心就是说在香港学校上学啊
孩子们会不会变得有点压抑，就是说会不会有这个问题啊？好像科大是曾经是出过几次世界科大，就是它是比较典型的大学，在郊区，对，风景非常好，然后它理工科它排名又很高，来的人很精英，对，尤其内地的学生来，有的压力大，有过自杀的，对对对，而且科大它和其他的香港、自杀你就别聊了自杀我知道大陆学校更多的事儿可以跟你讲。咱们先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好，吕秋说说港大不好的地方。我没说港大不好我是说科大其实它就是我们讲的大学城这样一个问题，它太偏远，然后你把自己，如果你的大学生活是跟这个城市的这样一个市井的生活它隔离的太开的话，我觉得对一个人的性格的形成它其实不是有太好的这样的好处。我看了几个这样的大学城，我上到南大演讲，他南大也分两，南京大学，南京、那是很好的大学嘛。对，他校园一部分就在咸武湖边上，那我一个演讲在那里，另外一个演讲就在新校区，很远很远，那就是一个富士康。跑去哈，一到那个教室啊，我还以为来了一批农民工呢。朴素，这是不都大学生民工化吗？对，就是童工那个样子。但是你知道，他在这么荒野的地方，手上都拿着 iPhone。就跟外界的联系又很密切，所以形成了一个巨大的反差，就是他这个信息是全世界的，可他的生活方式是非常乡村的，也许这样能练出人才，我也不知道啊，就是说对我你说啊，这个大陆的大学哈，我也弄不清他是怎么回事，就是知道不怎么样，对不对？也没有不怎么样啊，就都在说不怎么样，对吗？哎，我就有时候觉得这不见得是能代表多数学生的情况哈。可是你看哈，我有一次我跟一个大学女生聊天，她呢这个有男朋友，对吧？我当然主要是在离间她的男朋友，对吧？聊着聊着引出她对她男朋友的不满，我不由得就发现呢，她抱怨她男朋友啊，哦，我跟两个大学女生有男朋友的聊过天，老跟大学女生聊天，都跟他们男朋友吹了，聊完了。我跟你说，两种极端的情况，一个女生啊，慢慢就引出她的不满，你知道，咱这做妇联工作的一说。他都倒出来了，你知道吗？开头还绷着脸说我男朋友不错什么的，我说是真的吗？怎么怎么聊聊，到最后就说啊，他说他男朋友啊，他说他是个官迷，你知道吗？我就觉得现在大学人，他说他怎么这样，整天就是哎呀要当官，要当官，就是当学生干部，就想着将来毕业啊，都考公务员，对，就是当官接近老师啊，接近什么领导，整天表现尽。他就说你知道吗？出现了三四十岁的夫妻关系，就是这个女孩觉得他不关心他。整天满脑子想的就是当官，事业第一嘛。我给你举个例子，我去清华采访，然后那个年轻的学生，我跟他交流，我觉得我是个傻子，因为他实在太沉稳了，沉稳到我就想跟他开开玩笑，或者是我都觉得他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那个可以理解，我简直是对这个成年人。有些年轻的大学生他是严肃的，因为他还找不着范儿，他是对的。但我就说另一个极端哈。另一个女孩子也抱怨她的男朋友，对吗？她抱怨男朋友是什么呢？说天天打游戏，说这你看女人呢，虽然都是很年轻啊，她想难道将来怎么办呢？你看这女孩会想，这样的男孩子虽然长得也很帅，对吧，但是天天打游戏，任何时候都要打游戏，这饭票不靠谱，不靠谱，也是就是说都荒疏了我。是不是因为那个大学里面其实他的活动还是不够多元，就是说你要么选择这个，你要么选择这种，要么你就我选择与世无争，我就自己沉溺在自己的世界里面。我跟你讲，这跟80年代很不一样。那是，那跟我们的大学，你是做官，那真是就是写文章以后大家尽尽义务，做一些这种活动也做。但是没人把它当做最重要的。现在这新的一批很会挑老师，就读研究生哈，导师呢选系主任，选总支书记，写推荐信呢找知名学者，就是说这真是太聪明了。现在这你知道，就是我觉得所有的问题啊，你比如说他们有人说四川人呢都挺能竞争，因为人口多。我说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觉得中国的这个很多问题啊是僧多粥少，资源问题。大学一扩招啊，现在出现这几百万以后啊，你就会发现人一下子变得现实。这个逼的年轻人不能不现实，对，你知道比我们还要现实。我们其实你是终身有靠了，你有收入了，也不叫终身吧，你可以想点虚头巴脑的事儿。他们呢，那完全就是工作呀，挣钱呢，
一个最基本的能够维持生活的东西。我现在说也是跟他们这么讲啊，我说那就是先谋生啊，以讲一切的一切，先找到一份能养活自己的工作，甚至不要太挑剔，再说一切，再说别的。而且很多大学生呢，就是这两亿多从农民进城的其中的一部分，家庭对他没办法支持的，他又要付学费，又要吃饭，还要付钱，避免被考试不及格，对不对？你不是上没错，你这个他们有一段这个录像，你就说明徐老师不是录像，录音啊。现在这学生啊也挺鬼的，你知道吗？徐老师，你以后要注意，教授给学生某个大学啊，现在那教授已经被处罚了，某个大学的教授给学生打电话，结果这学生给录下来了，听得徐老师是心惊胆战。不是心惊胆战，叫活到老学到老。来，我们来听一听，我们听一听。他，你不是说的2020啊？2030。啊，你没有，你没抽到社工人，你才要抽到社工人，你才2000的。哎，那个，有几个男生，他家里比较贫困，能不能便宜一点？这已经是最低价格了。啊？这已经是最低价格了。你便宜一点，他可能就会有人要了，就有几个要了他。啊？你便宜一点，可能就有人要了。不是，我说这个一部车是咱们的，这已经是最低了。你如果不愿意搞，我就准备入省去了。你刚才看这新型师生关系是 business。谈生意，我觉得这也挺来劲啊啊！不过他刚才说的对，他说这些老师说不定也都是80年代毕业的，就是我们这批人嘛。那大家就会想，我们不是一直老是回忆80年代的大学多么好多么好，但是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老师呢？为什么现在在这个社会上话事的这些成年人，其实都是80年代过来的，大学里面出来的，为什么是这样的人呢？以前长江边上那几个90后救人的尸体，不是没人捞吗？有几个老头在船头讨价还价嘛？对对对，我算算那老头的年龄就跟雷锋差不多。那个老头后来被证明，其实那张照片是有点误导的，但是背后有一个公司在那里啊，就打捞尸体是有一个生意的，公司有一个生意。但是你说这个意思啊，我明白，就说人在变嘛，我们都在变呢，今天我也在变呢。我们从一个我们所回忆的一个美好的时代走过来，但最后我们却成为了这样的一种人。其实，所以我一直觉得说，我们在讨论现在年轻人的时候，我从来不觉得他们应该去承担现在他变成我们所批评的他们那些行为的这个后果。我觉得一直觉得是我们这些成年人，因为现在这个社会是应该我们这些40多50多岁的人应该比较有话事权的时候嘛。那为什么我们会让他们，我们的下一代或者说年轻人，他们会成为这个样子？所以现在年轻人，我还是坚持开始讲的那句话，要没选择也没办法，对，要有选择就多看一些不同的环境，试一些不同的体制，或者说总之大学的责任并不是学到多少知识，大学就是让你养成一个读书的习惯，读了大学以后一辈子就读书了，否则的话你将来就是工作为主，所以这个阶段的事情碰到我反复回想我们在文革初期的时候的每一个人的这种态度，这种对社会的关系，真的影响人的一生的。其实你说到文革的话，你也会看到那时候没有读书的机会，但是正是因为没有读书的机会，出来了很多读书人。那就是说在那么恶劣的环境下，只要你自己愿意去尝试一些新的东西，愿意去寻找资源。但是我跟你说，我觉得有一个问题啊，就是生活一贵啊，什么都不免谈。生活一贵啊，什么都免谈。就是你的说啊，你那个时候啊，你一个月，我记得一个学期，我爸妈妈再寄给我50块钱，你就可以了。可是现在，你就说到香港上大学，香港租房子30平方米的，你都得几千五六千吧得。这个要说明，就是说，其实他们拿到几十万的奖学金啊，在香港就是一个普通学生的生活。对，我不能当几十万钱的用，这个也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基本的道理。因为他付了学费之后，只剩下基本的这样一个生活。香港的大学呢，它的资金是第一流，世界一流的，它的老师是二流的，学生一直不够，就是因为生源太窄。世界上的好学校，哈佛啊，什么牛津啊，包括北大清华，它有非常广阔的学生给他选择，而香港大学的学生主要在这个600万人口里边选，
所以香港现在意识到了，虽然招一个外面的学生就会损失一个香港学生的读书机会，等于香港人纳税的钱来资助一个外面的人，而且这些人在香港读完书以后可以在香港工作，理论上会抢他们的饭碗，但是香港现在还是愿意出这么多的奖学金，还是外目的就是要把香港整个教育变成像他们希望一样变成一个教育中心。哎，而且类似情况也发生在这个到香港生孩子，是吧？对不对？哎，吕秋，你说说这个，说到这个幼儿园的事儿，我再给你看段视频。你作为这妈妈呀，南通幼儿园，你知道吗？最近就虐打孩子，所以我说这个现在办幼儿园你都没法看。你看一看，这就最近引起公愤的。你知道最近看的这个网上，就是个妈妈们说要是打的是我的孩子，我上去先掐死这阿姨。哎，办幼儿园现在也是 business 那在本身在香港其实办幼儿园也是个 business， 那就是说虽然它是个 business， 因为它有这个需求，就是说政府要承担一个怎么样去管理和保证这个资格的这样一个责任，这个是政府要做的，对吧？因为你还是应该要开放出来。现在你知道在内地读幼儿园是很难的。哎呦，可真是。如果你不开放的话，那么多的人怎么去找幼儿园？但是我就有时候觉得啊，你就如果阿姨是这个样子啊，这个小孩从小就知道将相本无种，男儿当自强啊，能打得过阿姨跟阿姨拼对吧？对，以后就用各种不同的方法。